老头子，看看今天赚了多少钱。数千千。好好好，这就把钱拿出来数数。云老头把钱全部取出来，然后开始数着那些零散的铜板，一共有24个铜板，一共赚到了4两24文。还是做生意来钱快呀，难怪这么多人都想要做生意了。不然呢，要不是因为士农工商，恐怕会有更多人做生意了。我们家小囡囡啊也辛苦了，这是娘亲奖励给你的哦。烧着给哥哥考大官。不用，娘亲这里还有钱，足够你大哥二哥们考试用的。这是你的奖励，你呀就好好的收起来，知道吗？我们家小囡囡呢真是懂事儿。明天爹爹上山，你要不要一起去啊？去，要去。瞎胡闹，小囡囡才多大，你就敢带她上山？万一出了事情怎么办？不会，我就带她去竹林子那边看看，不深入就是了。行吧，那你们可要小心，别深入山里了。娘亲最好。那娘亲不让你去就是不好了？才不，娘亲最好，爹爹最好。一家三口和乐融融，欢声笑语一片。爹爹，怎么了？是不是累了？要不要爹爹背着你啊？不。小囡囡，怎么了？一副苦大仇深的样子。哼，才没有。那跟爹爹说说，怎么了？小囡囡想要做什么？爹爹想吃笋笋。笋笋？什么是笋笋？就连爹也不知道竹笋吗？竹子，竹笋。小囡囡是说竹苗对吗？嗯，笋笋好吃。小囡囡，你说这个竹笋能吃，